第43章，人类精英的选择。距离那两位人类精英进入惊雷科技的研究所已经过去了10余天。起初我非常关注这个事件，每天都密切关注着战情中心是否传来博士那边的消息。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这个事件似乎就像从未发生过一样，逐渐失去了我的关注。我专注于执行自己的任务，忙于其他事务。某天的朝会结束后，普罗特别召见了我。一开始我对他的召见感到疑惑，不知道他召见我的原因。随后我想到今天是前往实验室进行物资交换的日子，于是立刻明白了他的用意。普罗走向朝堂外的他的书房，我紧随其后。不多时，我们便到达了他平时用来批阅公文的御书房。沃雷卡，你应该知道我将你留下来的理由吧？是不是关于那两位人类精英的事呢？几天前我曾让部下打电话联系博士，但都是那只喵杀助手接听的电话，他只表示博士正忙于实验，没有时间接电话。而关于那两位人类精英的事，似乎无法从那些助手口中得知更多消息，这实在太诡异了。沃雷卡，你觉得会不会是那两位人类的兽化实验并不顺利，所以博士一直不敢告诉我们呢？应该不至于吧。如果真的发生了那种不幸的事件，我想博士没有隐瞒我们的理由。毕竟那两位人类的存在对我们来说已不再是秘密，我们迟早会知道的。那你觉得又会是什么原因呢？会不会是兽化实验本身就需要这么久呢？毕竟他们不是采取教兽化这么直截了当的手段进行兽化，要将一个物种改变成另一个物种应该需要不少时间吧。这不太可能，我曾经亲眼目睹克林注射兽化药剂后的所有过程，那个转化非常快速，只过了不到一天，克林身上的人类特征就全部消失了。虽然当时他陷入了昏睡，但也只是睡了3天就清醒了。那么会不会是产生了什么副作用呢？我有看过类似的实验报告，说是有几率产生排斥反应还是什么的。不过惊雷科技既然敢将药剂配发给全世界的人类，想必应该是解决了这项问题吧。我担心的也正是这一点，虽然我们并不知道完成后的兽化药剂产生副作用的几率高不高，但据你所述，那两位人类似乎对自己会成为什么物种有一些坚持吧。你觉得他们会不会是希望博士能为他们量身打造出新型的兽化药剂，而自愿成为实验品呢？毕竟遇到这种要求，博士想必不会拒绝的。普罗说的情况确实可能发生。我能理解，对于福瑞控来说，他们的兽舍是一种类似图腾信仰的精神寄托。既然兽化是一个不可逆的过程，我想他们应该会希望自己能够成为想要成为的样子。再加上博士又是这方面的专家，说不定就像普罗所说的一样，他们提出让博士开发新型兽化药剂的要求，而博士也欣然接受了吧。如此一来，他们会在实验室里一待就待半个月以上，也就合理了。哎，虽然我衷心的希望那两位人类能完成自己的梦想，但毕竟这事是有风险的。虽然他们并没有义务要将自己的专长贡献于我国，要如何选择是他们的自由，但毕竟是两位不可多得的人才，若是出了什么意外，那不论是对我国来说还是对全人类而言，都将是一件损失。尤其是那位叫做尼可的人类，他的知识可说是比史汀格宝贵多了。咦，我以为普罗比较看好史汀格，结果居然是尼可比较让你上心吗？史汀格的能力当然毋庸置疑，也是我国所需要的。然而在各国保护起来的人类精英中，大多数都是像他一样具有物理化学知识等科学领域的专家，反而在其他领域，比如像尼可这样的艺术家，他们所掌握的知识具有相当的独特性。也许眼下人类想要复苏文明，科学家的知识是必不可少的，但如果我们把眼光放得更远，考虑到文明以及文化的复苏，那么科技以外的人才也显得相当宝贵。原来如此，真不愧是普罗，居然拥有与常人不同的见解，真是令我佩服得五体投地。先不说这个了，毕竟不管我们对那两位人类精英有何期许，也需要让他们平安加入我国，才会有后续发展。
沃雷卡，今天是你带领物资班到研究所交换物资的日子吧？我想请你多打听一下关于那两位人类精英的情况。即使你有可能也见不到博士，但你应该也能从那些教授助手的身上问出一些情报吧。我了解了，我一定会竭尽所能收集到让你满意的情报的。哎，其实我真的很想亲自过去一趟，但这件事我已经答应过博士，在他处理完那两位人类的事情前不能和他们见面。真不知道博士的用意是什么，但你不觉得如果身为国王的我亲自前往拜访那两位人类，不是更能表现出我国对他们的重视吗？这也能让他们对我国的印象有所加分吧。也许正因为普罗是国王，所以才不太适合亲自去迎接吧。这又是为什么呢？有很多方面的原因，若是普罗想知道，我可以慢慢向您解说。算了，其实我大概也知道是什么原因，只有我才能处理的事物实在是太多了，我的行程可是排得比你要满呢。哎，说到这个，我居然有点怀念研究所了，想想也真够矛盾的。当初的我不顾一切的想要离开那栋大楼，现在居然有点想念那里了。再怎么说，那里也算是我的故乡吧。我能理解普罗的心情，但是尽管普罗现在回去也看不到以前的光景了。曾经是黑教授出没的地方，现在满地的黑色粘胶和结晶已经完全清理干净。以前的狼窝和龙巢现在已经完全恢复成办公室和机房该有的模样了。自从水生教授群体搬离到地下水池后，现在的发电区也是空荡荡的，除了电子仪器以外什么都没有。以前随处可见白教授横行的上层，在小马和尼尔协助博士的整顿之下，现在他们都有属于自己的生态区。而那些到处串门子的白胶狼，现在也不会因为食物不足而到处见洞就钻了。这样也好，那代表博士现在已经有心力照顾所有的教授了，我为他们感到开心。不过虽然身为黑教授，我倒是蛮希望白教授也能像我们一样在外面的世界建立自己的国度，不然等到未来世界恢复秩序后，他们想要再出来就更加困难了。关于这点，我想很快就会有好消息了。这么说，你是得到什么有趣的情报了？快说来听听吧。是这样的，普罗还记得当时来参加建国大典的那只乌贼犬克拉吗？当然记得，你和我报告过那只乌贼犬也恢复了人类时期的意识了吧？是的，这事是小马和我提起的。恢复人类意识的克拉，领导能力意外的强，原本就是乌贼犬小头穆迪塔，在很短的时间内拥有了不少他的追随者，而原先的乌贼犬首领看他有能力，就准备把首领的位置让给他了。哎，这是真的吗？那家伙还真舍得呀，继续当首领难道不香吗？居然能说让位就让位啊。大概是因为他们完全不缺食物吧，而乌贼犬首领似乎也不太想管事。以前在发电区时维护乌贼犬的地盘还需要他这个首领出面，但现在根本不需要了。地下水池只有他们和鲨鱼教授两族，而这两族的关系又好到形同手足，管理族群一事自然就变成麻烦事了。我去过不止一次地下水池区，根本连乌贼犬首领的影子都没见着，就连克拉巨大化那一次事情闹这么大，也没见乌贼犬首领露面。哈哈，那家伙大概整天和他心爱的喵沙伴侣泡在一起了吧。不过你的意思是克拉有意愿带领乌贼犬到外面的世界建立自己的国度吗？博士又是怎么看待这件事的呢？博士的意思很明白，除非小马成为鲨鱼教授的首领，不然不可能让他们离开实验室到外界发展的。即使水生教授的生活区域不会与人类重叠，但也必须要有能够沟通的教授成为他们的首领，才能确保他们不会对人类造成危害。但是马加雷特不是早就脱离鲨鱼教授群体待在博士身边了吗？就算他愿意，鲨鱼群也不会待见他这个离群者吧。其实还是有机会的，只要克拉成为乌贼犬首领，那小马的身份就不一样了。你知道的，在他们水生教授的社会中，伴侣有多强大，身份地位就有多高。你都让我听糊涂了，马加雷特不是对你有意思吗？
其实我也很矛盾，我当然也希望小马能够成为鲨鱼教授的首领，带领他们踏入多彩多姿的海洋世界生活。我也理解乌贼犬和喵鲨的伴侣关系和我们认知的又不太一样，不过仍然保留一些人类意识的我仍然觉得头上绿绿的。虽然小马也和我承诺过一生只爱我一只教授，但若是他真的成为首领，恐怕我们之后见面的机会只会更少了吧。不过如果那是他的选择，我也一定会支持他的。沃雷卡，我开始有点同情你了呢，毕竟自从我们建立国家以来，你们能够见面的频率逐渐减少了，要一直维系这段感情也确实不容易。我想这样吧，我允许你，只要军中的事务处理交办完了，你每天晚上都可以去实验室和小马见面。我明白思念爱人的煎熬有多难受，像我就完全无法想象，如果一个月只能和柯林见一次面，会有多么痛苦呢？这就不用了，现在正是关键时刻，需要我协助的地方还有很多，我不能为了自己的私心而抛下职责，只顾享受儿女情长。反正我是这么特许了，你要怎么做我管不了。我了解你最近为了圣欧朋努地区的早期开发操碎了心，但这事也不是你急就能让进度加快的。再说你之前变成幼崽住在实验室一段日子，你的部下们不也将军中的事务处理得有声有色吗？还有你前一阵子前往人类首都那次，也是一次就离开十余天，军务不也照常运作吗？你别把自己逼得太紧了，现在在国内即使是 G 级的教授都有上下班时间，而你几乎是全年无休的，就连亚尔克有时都会利用晚上空闲的时间前往雷特斯镇的酒吧喝几杯呢。我虽然是国王，但同时也是你的朋友，我也实在不忍心看你这么拼命，况且你不是会飞吗？真的发生什么非你处理不可的事，从实验室回到这里也不过几分钟的事，现在信号塔已经建设完成，我们随时可以和实验室那边取得联系。再说了，如果让水生教授到外界生活的条件之一是让小马成为喵鲨首领，那小马肯定会非常需要你的支持与陪伴。也许你还没发觉，但我感觉到了，能不能让白教授从实验室中解放，你将会是极其关键的角色。沃雷卡，那些水生教授是否能有更不一样的未来就全看你的了。不是吧，不是吧，我居然还要肩负水生教授未来的重任吗？我可是黑教授，我只想对自己的族群负责呀。我能理解你的想法，老实说，虽然白教授是经过人类改造后所诞生的造物，但他们好歹也算是教授，是我们的同伴。沃雷卡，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有朝一日这片大地上的人类又再度活跃起来，那么那些还被饲养在实验室中的白教授们会有什么样的下场呢？普罗突然提到这件事，不由得令我心头一紧。确实，这件事我很久以前就思考过了，博士在劝说我的人类宿主接受教授化的时候也提起过相关的事。白教授们大多是明知为开的，尽管是那些被同化成为教授的人类，也大多还保持着兽性，依照教授的本能而活着，那么就不难想象将来他们会受到何种待遇，会像是动物园中的动物一样被关在玻璃窗内供人欣赏吗？还是说等哪天他们没有利用价值了，惊雷科技也不再打算为了让白教授继续存活而继续投入资金和物资，就将他们关在实验室中任凭他们自生自灭，直到没有任何能量可摄入，就这样自然死去呢？无论如何思考都不是一个好的结局。如果说我和那些白教授非亲非故的就算了，偏偏我就认识了几个，先不说白教朗尼尔和乌贼犬克拉，我所在意的喵鲨小马也是白教授的一族。再说小马曾透露出想要离开实验室的愿望，尽管我知道他由于各种原因不情愿地妥协了，但每当我沐浴在蓝天绿地青山净水的美好时，只要想到小马不能离开实验室，心中总会有一丝不舍。如今博士有意从那些自主意识不受控的白教授中挑选出水生教授，成为第一批踏出实验室的实验物种。尽管他所提出的条件看似容易，但我深知要让小马成为鲨鱼教授的首领将会是一项多么艰巨的任务。不过普罗为何突然对小马的事如此上心了呢？你一定很疑惑，为何我对那些水生教授如此感兴趣，
甚至希望让你多费些心思，尽快促成这件事吧。其实，你别认为这件事对我们黑胶帝国没有一丁半点的好处。相反的，如果白教授也能在地球上占有一席之地，对我们来说，绝对是利大于弊。身为国防部长的你，应该了解其中的道理吧。原来如此，如果普罗已经考虑到这点了，那我就倾尽全力协助小马成为鲨鱼教授一族的首领吧。虽然我觉得只要小马愿意的话，他自己就能做得很好，而且水生教授族群内部的事也不是我这只黑教授能够插手的。不过普罗说的对，或许他会非常希望我的陪伴，毕竟要成为首领也代表要承受相应的责任以及压力。你能理解就好，不过我会这么决定其实还有个更重要的原因。不知普罗指的是？我希望你能透过与小马的相处得到更多关于惊雷科技的情报。你知道的，博士一直不希望我们做出太过张扬的事，只要专注国内的建设即可，但这让我感到非常不安。我明白，在我们与人类的信任关系尚未建立起来之前，这种太平盛世的日子很难一直持续下去。以惊雷科技的立场来说，我们的存在是属于他们正在进行的大型实验项目，因此人类阵营至今尚未主动与我国接触的原因，大概也是因为博士这个桥梁挡在我们之前与人类方沟通。其实我不太喜欢这样，你明白我的感受吗？是的，普罗，我相当明白。虽然我知道博士是出于好意，但总让我们感到一种受制于人的感觉。你能理解真是太好了，这是我们自己的国家，我们不能凡事都依赖博士为我们出面。我这么说并不是反对博士所做的一切，相反的，我非常感谢他，但是我更希望知道他到底都为我们做了些什么，而不是默默地过我们自己的生活，这让我感觉很不踏实。这次的事件也是，博士明明知道那两位人类精英对我国来说意义有多么非凡，但时间都这么久了，明显是出了什么事，但博士却选择沉默，让我们只能空着急。所以我才会希望你能增加与小马接触的时间，说套出什么情报就难听了，若是你能增加前往实验室的频率，对那边发生的事也能更加了解吧。是，如果我还能发挥这样的作用，那想必是义不容辞了，这样我就算天天往实验室跑也不再会有罪恶感了。那这件事就拜托你了，今天你正好要前往实验室交换物资吧，不妨在实验室那里多待一下，也好了解那两位人类精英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就算他们的兽化实验失败，危及性命或伤到脑子了，我也希望能早点知道，这样心里才能有个底。我了解了，这次我一定会获得普罗想知道的情报，让你心安的。于是我告别了普罗，回到战情中心，开始张罗出动物资班的相关事宜。约莫中午时分，我组织了一队飞行小组，带着大量的物资前往实验室。这次拿出来的物资除了食物以外，还有一些化学药剂、工业酒精、浓硫酸、氯仿、乙二醇，还有一些我念不出名字的试剂。这些药剂多半是从化工厂搜集来的，也有些是国内的学者调制出来，主要是提供给博士作为基因工程的实验之用。抵达实验室后，此次和我们接头的是白胶狼尼尔。我指挥部下将物资运往仓库后，发现尼尔正坐在接待大厅的前台上，不知在忙些什么。我走近一看，发现桌上有一叠报告，上沾满了白色胶液，尼尔正慌乱地除去纸张上的粘液，显得有些急躁。怎么，粘住了吗？需不需要我帮忙呢？我试探性地开口问道。没什么，只是一点小意外。刚才我不注意时，手臂上有块老化脱落的粘液滴落了。如果是老化的粘液就难办了，我知道那有多难处理。尼尔用他那粉嫩的小肉垫将纸张上的白胶抓住取下，像是芝士一样拉起，下一刻却听刷的一声，半张纸连同白胶一起被撕了下来。卧槽，纸张被沾湿了，不禁拉扯呀。你等等，我重新列印一份给你好了。看来那是一份要交付给我的物资清单。这次需要我们帮忙收集的化学药剂又增加了不少种类呢，
博士最近是在做什么大型实验吗？其实这些药剂已经缺很久了。6年前的那场暴动几乎毁了大半个实验室，存放药品的化学仓库曾经受到暴民的攻击，因此起火爆炸了。虽然紧急灭火装置及时启动，但仍然损毁了不计其数的化工材料。尤其是聚丙烯酰胺凝胶电泳试剂和锌酯核酸镁，没了这些东西，许多实验都做不了。真亏你念得出那些试剂的名字，有些单字甚至放到我眼前，我都不知道怎么念了。我以前的专业就是学化工的，虽然还没毕业苍白就爆发了，但有些基础的东西还是懂的。尼尔用他那黏糊糊的爪子在键盘上敲着字，我稍微瞄了一眼那个键盘，有些惨不忍睹。经郭尼尔敲打后的键盘简直像是糊上一层揉到一半的面团，键盘上头的字母都被白胶覆盖住，看不见了。看来白胶囊虽然失去核心的限制，让身体形态更加自由，但缺点就是拟态不是很稳定。这么想来，我很庆幸自己是黑胶囊而不是白胶囊，不然要带着那一身不稳定的非牛顿流体进行日常生活，我不敢想象会遇到多大的阻碍。不过尼尔似乎早也习惯了这一切。对了，小马呢？今天怎么没看到他？小马应该在地下水池和他的族群修复关系吧。你知道的，他曾经是离群者，水生蛟兽虽然是白蛟兽，但他们的族群意识向来就十分凝聚，除了黑蛟狼和黑蛟御风以外，可以说是蛟兽中数量最多且十分团结的种族。所以说他已经打算和喵杀首领竞争领导者的位置了吗？这点我不是很清楚，毕竟他也从来没有和我提及相关的事。我现在虽然和他一样同为博士的助手，但平时除了公事以外很少有交谈。不过我觉得无论他是否准备竞争首领的位置，能够重新回到鲨鱼群中建立自己的人脉关系也是好事一件。再怎么说那都是他的族人。这点我深有同感，不过他能重新得到族群的接纳真是太好了。可不是嘛，自从克拉成为乌贼犬首领后，小马的身份可说是一夕之间成为鲨鱼蛟兽中的贵族。虽然我们蛟兽才诞生在地球上不到10年的时间，但是不计算克拉在内，水生蛟兽首领的位置共易主了3次，这3次当中乌贼犬和鲨鱼蛟兽双方的首领都是伴侣关系，或许这就是他们的传统吧。不过说到这点，你和小马的关系不是那个吗？就这样眼睁睁地看着克拉横刀夺爱，你都不会不甘心吗？哈哈，是有那么一点，不过小马都说了，他们和乌贼犬的伴侣关系比较像是挚友而不是情侣，所以要我别担心。其实我也没什么好担心的，若是小马和克拉在一起能更快乐，那我也会因此感到开心的。反正我们蛟兽的生物本能在根本上就和地球上的其他生物不同，会区别爱情和友情，也只是我们残存的人类意识在作祟罢了。那你们接吻过了没？什么？你在胡说八道个什么劲啊？看你的面具红成这个样子，根本把你的心思都出卖了啊！你根本是在意小马，在意的不得了吧？你就别拿这件事寻我开心了，倒是你呢，你的内心也是个人类吧？就没有心仪的对象吗？还真就没有，而且你也不是不知道，蛟兽是没有那方面的需求的。我以前在白蛟狼的地盘是有遇过几只拥有雌性特征的个体，但真就对他们提不起任何兴趣，而且也没看过群体中产生过类似伴侣的存在。对了，有件事我很好奇，我们黑蛟兽繁衍是靠结晶化，那你们白蛟兽又是怎么繁衍的呢？这你就问倒我了，老实说我也不知道。有些生命自然而然地从那些白色蛟液中诞生了，我们也不知道是博士透过蛟液释放进来的新生命，还是真的就这样平白无故冒出个新的白蛟狼幼崽。好了，探讨生命意义的话题就到此打住吧，
这份清单给你吧。尼尔说着，将那份重新打印出来的清单递到我的身前。我拿起清单稍微看了看，果真大部分都是化工材料和化学试剂的需求。除了浓硫酸和氯仿，这两种材料的需求量较为大些，而你们国内的实验室也能够生产这两样，希望你们能提供稳定的数量，其他化工材料就麻烦你们在搜寻城镇时多留意一些了。在一些还没废弃的大专院校的实验室中，私人企业的研究所以及化工厂中应该都能找到。你们最近在探索圣欧彭努地区对吧？圣欧彭努东侧有个科技园区，那里或许可以多留意一些。另外，尼尔说着，眼角不自觉地瞥了一眼头上的监视器。如果可以的话，希望你能帮我弄一些干电池来，是我要用的，这东西应该不难找吧。作为回报，我可以帮你弄到一些白胶。白胶？我要那些东西做甚？你们黑胶兽不是最喜欢吃白胶吗？我觉得这其中可能有什么误会。当然我不否认，白胶若是作为食物吸收，能在短时间内为我们带来充足的能量，但你可能不知道你自己有多么难吃。而且你刚才也说了，那些白胶中似乎会自己诞生出新生命，若没有博士允许，我也不敢随意将白胶带出实验室。不过你放心，就干电池而已，那东西在城镇中随处可见，几乎每间百货或杂货店随便都能找到好几盒。明天我就帮你带一盒来，你要什么型号的？真的吗？那就太感谢你了，二级三类的都帮我拿一些来。我就不问你要这些电池做些什么用途了，电池就交给我吧。不过我们搜集到的物资也都是要登记在册的，就算是我也不能随便说拿就拿，我需要交换一些东西。是什么呢？如果是实验室中能弄到的东西，我一定想办法帮你取得。也不是多困难的东西，我只想和你打听一些事情，关于那两位住在你们这里的人类，他们现在情况如何了？一听到我提及此事，尼尔的表情瞬间阴沉了下来。怎么，是博士交代你们不能说吗？是什么事这么难以启齿？反正那两位人类迟早都会来到我国，也不用这么神秘吧。莱斯，你指的是比较年轻的还是年长的那位？比较年轻的那位了，我简直快被他逼疯了，每次只要遇见他，全身上下就会被他摸了个遍，偏偏他是博士的客人，我又不能无礼，只能任由他对我上下其手，让我感觉自己好像是一只宠物，脸都丢光了。哈哈，虽然只是听尼尔口述，但我已经能想象当一位福瑞控发现一只不会反抗的大狗狗时会做出些什么事了。不过有件事我倒是蛮在意的，那小马呢？一想到小马也有可能被他们随意抚摸，我就气不打一处来。虽然小马似乎很享受那种感觉，但不行，小马只有我和克拉能摸。小马就没这么倒霉了，或许他表现得比较像是女性，因此那个人类才没有把魔爪伸到小马身上。尼尔说到这让我感到有些纳闷，如果他到现在还称莱斯，也就是改名后的尼可为人类，那表示他们还没有接受兽化实验吗？都过了这么久了，难道事情进展不顺利吗？那个，你刚才说他是人类，所以他还是个人类吗？是啊，他现在还是人类。那他的同伴呢？比较年长那个，叫做史汀格的那个。你指的是盖洛特先生吗？盖洛特先生已经成功兽化，现在是只帅气的，拥有一身像是赤狐毛色的狼兽人呢。啥？你越说我越不明白了，既然博士已经同意将他们兽化，而那也正是他们的希望，为何莱斯到现在还是个人类呢？哎，说到这我就有气。尼尔将手肘撑在桌子上，爪子扶着额头，一副疲惫至极的模样。那个莱斯有选择困难症，他到现在还没决定自己要兽化成什么样子，
真是气死我了。如果不是博士坚决不让他们教兽化，我一定趁他在睡觉时把他给同化了。不，我才不想碰他，我一定要趁他在洗澡的时候把整桶黑胶接到水龙头上，直接把他给融了。看尼尔的样子似乎真的非常生气。不过更令我意外的是，没想到我们在国内担心了这么久一直没有消息的原因，居然是这么搞笑的理由。选择困难症，这是在开什么国际玩笑了？